深夜的福州长乐机场，一场看似平凡的抵达，却上演了令人瞠目结舌的桥段。众多好奇的中国网友聚集在出口，等待迎接一位话题十足的返乡旅客——陆配网红雅雅。然而，飞机落地后，人们左等右等，只见到一群年轻的黑衣男子围成圈，迅速带走了一位戴帽子、口罩的女子。几秒之间，主角便消失无踪，留下满场错愕。更离奇的是，在场用手机、抖音直播接机实况的网友们，直播画面竟纷纷被强制中断，账号遭到封锁，仿佛有一只无形的大手，在这位网红女士踏上祖国土地的一刻，按下了消音键。这一连串神隐操作，顿时在网络上掀起轩然大波，大家纷纷发问：亚人呢？先前还高调喊着堂堂正正的回来的他，怎么刚回到中国就像进了隧道一样不见了？甚至连热心接机的网友都遭池鱼之殃，被禁言封号。整起事件荒诞的宛如电影情节，也立刻引发两岸网友热议。有台湾网友酸：下体验到真正的言论自由了吧？中国网友则有人叹：好一出玄幻剧，本以为迎接的是英雄凯旋，结果像黑帮接头。亚本名刘振亚，中国湖南人，因婚姻关系移居台湾。他在两岸社群平台上高调发表亲中立场，尤其多次喊出武统口号，引发台湾社会强烈反感。台当局认定他散播危害国安的言论，废止他的依亲居留，限期10天内离境。起初，雅召开记者会哭诉万劫不复的深渊，希望博取同情。最终，他仍在最后期限前被迫离台，成为首位因煽动武统而被驱逐出境的陆配网红。离开台湾的亚本以为回到日思夜想的祖国怀抱会有一番温馨场景，然而等待他的却是一出扑朔迷离的戏码。根据飞航追踪资料显示，亚所搭乘的航班于当晚9点59分抵达中国福州长乐国际机场。消息传开后，不少支持他的中国网友特地赶到机场接机，还有人提前在抖音开直播，准备记录这位爱国网红凯旋的时刻。然而，现实远没有他们想的那般风光。亚一走下飞机，迎接他的不是簇拥的粉丝和鲜花，而是一群神秘的年轻人。清一色黑色夹克，平头造型，同样戴着口罩。他们行动一致，上前将亚团团围住，在其他人还没反应过来之前，就快速引导他离开现场。整个过程中，亚几乎没和接机群众有任何互动，更别提发表什么回国感言。一切都发生在电光石火之间，仿佛事先安排好的官方程序。现场有眼尖的网友拍到这一幕，在网上质疑那些黑衣人看起来可不是普通人，难不成是便衣警察？也有人戏称卧底终于胜利会师，光荣归队了，暗指亚先前在台的种种行为，现在看来像是完成任务回报组织。更令人大跌眼镜的是，机场接机的画面几乎无法在中国网络上找到直播痕迹。多位在现场开直播的抖音博主纷纷反映，他们的直播间在关键时刻被强制关闭，甚至账号直接被封。有网友无奈留言，刚刚还在看，又被封了一个主播。也有人说，看了不到几分钟就没了，直播主的号都被灭好几个。整个接机活动像被全面和谐，相关影片事后也难觅踪迹。堂堂一个自诩言论自由的网红，刚回到自己口中的伟大祖国，转眼就在网络世界蒸发。这种强烈的反差让许多人哭笑不得。截至目前，亚回国后究竟身在何处，境遇如何，仍然是谜一样的存在。他原本活跃的中国社群账号没有更新，既无报平安，也没露面欢呼。不少人猜测，他可能正在被有关单位关切和隔离询问。毕竟他在台湾闹得沸沸扬扬，如今回到中国，当局势必要了解他这段期间的所作所为，顺便确保他口风紧闭，不会乱说话。在一切尘埃落定之前，亚恐怕难以自由行动。有阴谋论者甚至怀疑，中方会不会秋后算账？先前他在抖音哭喊深渊论已经踩雷，现在得暂时冷处理，等风头过了再决定如何安排他的未来。谈到这里，可能有观众要问，台湾不是一次处分了好几个发表武统言论的陆配吗？除了亚
还有另外2位陆配网红恩启和小薇也深陷类似风波。是的，这3人一度被台湾网友戏称为桃园三结义，仿佛结成同盟共同进退，但现实中他们的命运走向却并不一样，甚至有点各唱各的调。先说恩启，和亚亚一样，恩启也是透过婚姻旅居台湾的中国籍太太，也经营自媒体账号宣扬统一思想。当亚亚的事件爆发后，移民署也火速锁定了恩启和小薇，陆续以相同理由废止他们的居留许可，限期10天内离境。起初，恩启在直播中得知噩耗时也颇为错愕，甚至一度愣住翻白眼，仿佛无法接受。然而，相较于亚亚的大张旗鼓抗争，恩启选择了低调处理。据八卦消息，他在被约谈后风格急转弯，拍片时一改过去趾高气扬的战狼作风，变成泪眼汪汪、愁容满面的模样。过去动辄高喊台湾是中国的他，忽然开始念起世界和平的口号，仿佛换了一个人。许多台湾网友看了直呼，早知道这样，劝你赶快回祖国完成愿望。在舆论和压力之下，恩启最终没有坚持多久，就默默收拾行囊离开了台湾。根据知情人士透露，恩启其实早在亚亚离境前就先行返回中国了。有媒体报道，3月24日晚间，一位台湾网红八囧在直播中爆料，恩启已经从桃园机场搭机飞回上海，并未打算和另2位姐妹桃联手抗争。八囧还调侃道，不是说好要手牵手回祖国怀抱吗？怎么恩启偷偷自己跑了？甚至笑问，最后一波流量的钱都不赚一下吗？看来在名利与风险权衡下，恩启选择快刀斩乱麻，以避免更多麻烦。他的抖音账号至今说自己在哪，只留下一片神秘。至于小薇，据了解仍在走行政程序，但也必须在期限内离境，结局大概脱不了回大陆的命运。有趣的是，小薇曾在与恩启连线时豪气的提议，到时候我们一起在桃园机场直播，看我们有多开心，回祖国。此言一出，不少人直呼着内涵十足，是真开心还是假逞强，恐怕只有他们自己心里清楚。然而如今恩启先闪人，亚亚又被神秘带走，留给小薇单打独斗的舞台并不多了。或不久的将来，我们也会听闻小薇的后续故事。但不管怎样，这几位陆配网红一度在台湾兴风作浪，最终还是难逃各自回到对岸的结局。亚亚等人的遭遇之所以成为社群热议焦点，不仅在于事件本身戏剧性十足，更因为它引发了网友们五花八门的评论，充满黑色幽默与讽刺意味。特别是亚亚口中那句万劫不复的深渊，意外成了全场最佳梗，被两岸网友拿来各种发挥。先来看看台湾这边的反应。许多台湾网友一开始对亚亚的言行就极为反感，觉得他吃台湾的饭，砸台湾的锅。当他声泪俱下控诉自己要被推入深渊时，不少人直呼拜托别演了，赶快回你口中伟大的祖国去吧。有人酸他装可怜，有人质疑他是不是拿中共好处在台搞统战。当亚亚最终离境消息传出后，台湾舆论几乎一面倒叫好，甚至在送机场合出现反对民众鼓噪。面对他回中国后机场消失的离奇发展，台湾网友难免幸灾乐祸，嘲讽这就是他梦寐以求的祖国法治。例如网红八囧就挖苦说，这才是真正的言论自由啊，还戏谑地称亚亚在台湾已经可以改名叫亚亚在深渊了。总之，台湾这边的民意风向很明确地对亚亚没有丝毫同情，绝大多数人只感慨活该和终于送走了。再来看中国网友的反应，则更加耐人寻味。起初，部分小粉红、亲共网友对亚亚颇有好感，毕竟他言必称祖国好，还因爱国在台受委屈，表面上看起来挺符合他们价值观的。然而，亚亚在抖音上接连发布的控诉影片，特别是那句把回中国形容为万劫不复深渊的话，可是激怒了不少人。许多爱国网友觉得被他耍了，祖国怀抱不温暖吗？怎么到了你嘴里就变成深渊了？他们纷纷留言开喷，质疑亚亚前后矛盾，人格分裂。有人气愤地喊，什么叫万劫不复的深渊？给我解释清楚。
还有人反将他一军，这么爱国，必须让他回来好好感受祖国的爱。言下之意就是，你不是嘴巴爱国吗？行动上就别赖在台湾，赶紧滚回来接受祖国的考验。更有甚者，一些中国网友开始怀疑亚亚先前的所作所为其实是假爱国，真博流量。有人讥讽，爱国这碗饭不是那么好蹭的，现在这条赛道很挤啊。还有人冷嘲热讽他吃人家饭砸人家碗，指责亚亚一边利用台湾的自由环境赚点击，一边歌颂祖国，结果真要回去了又喊苦，这种双面人让人不齿。当然也有不少网友围观，这出闹剧纯粹是图个乐，他们在亚亚的抖音留言区齐刷刷留言，亲，我们在万丈深渊等你哦，语带调侃的表示大家已经在深渊里恭候大驾，多么幽默又讽刺。有的还补刀，赶快回来吧，祖国到处都有5星红旗，很安全的。甚至开玩笑说要给他安排一下地沟油招待，一指让他感受中国特殊的生活风味。总之，原本一些力挺亚亚的中国声音，在他表露对回国的恐惧后瞬间翻车，风向急转直下，对他群起而潮之。透过这些网友反应，不难发现一个吊诡的现象，亚亚在台湾不受待见，回到中国也没真得到欢迎，可谓两头失意。原本想扮演爱国英雄，结果弄巧成拙，反被当成笑柄。这群时代的舆论风向变化之快，嘴炮之猛烈，着实令人生畏。从祖国母亲在等你，到深渊老铁欢迎你，亚亚可能万万没想到，自己有朝一日会成为两岸网友共同揶揄的对象。这种大型社死现场真是让人啼笑皆非。撇开八卦成分，从亚亚事件我们可以看到更深层的社会意涵和政治文化差异。首先，它凸显了台湾民主社会的底线。在台湾，言论自由受到法律保障，人们可以批评政府，表达各种政治立场，这与中国的高压舆论环境形成强烈对比。然而，台湾的自由并非没有边界。当所谓言论触及国家安全，例如公开鼓吹敌对势力武力犯台时，政府也会强硬执法，不允许有人利用自由去摧毁自由本身。亚亚和恩启们正是踩到了这条红线，才会遭到驱逐的命运。这让人想到一句话：民主不是自杀的权利。台湾社会在面对统战渗透时，开始展现更高的警觉性和防卫心。不少人支持政府的处置，认为不能让享受台湾资源的人转身协助对岸宣传武力统一。亚亚事件是台湾民主在自我防卫的一次体现，同时他也提醒其他在台陆配发表政治言论务必要谨慎，毕竟寄人篱下，就别口出狂言挑战人家的生存底线。其次，我们看到中国政治文化的矛盾，亚亚等人口口声声向往祖国怀抱，但当他们真正回去时，迎接他们的却不是鲜花与掌声，而是封锁与审查。这说明在高度控管的体制下，即便你曾替官方立场说话，一旦你的行动可能引发不可控的局面，同样会被立即晋升处理。中国当局对舆情的控制可谓如临大敌，哪怕是一场民众自发的接机欢迎，都要迅速掐断，以防出现任何意外。从黑衣人接走亚亚到抖音全面封锁直播，我们清楚地看到，在那片土地上，个人是没有戏份自行发挥的，所有剧本都得按照官方的指挥走，否则就会被请下台。这也凸显出亚亚先前所谓祖国多好多棒的言论有多么的讽刺。当他身处台湾时，可以开频道畅所欲言，开记者会骂移民署，甚至拥有媒体曝光自己的权利。但回到他口中的天堂后，他反而失声了。倘若亚亚头脑清醒，应该能深刻体会到这两种制度的差别，哪边是真自由，哪边是假繁荣，一目了然。再者，这起事件也让人省思爱国网红经济的虚伪。近年来，大陆网上兴起一股爱国网红风潮，他们高喊口号，唱红歌，骂境外势力，以此吸引流量，获取收益。亚亚、小薇、恩启们某种程度上就是瞄准了这条财路，身在台湾却对内地观众大谈爱国，因为这反差能吸睛。他们利用台湾的民主环境制作红色内容，安全又便利，
然后传输回中国网络收割点赞。起初或许赚得盆满钵满，但最终证明把政治当儿戏，拿立场换收益是走不远的。当这种表演伤害到所在社会的信任时，迎接他们的只有反噬。台湾政府的驱逐令是其一，中国观众的口诛笔伐是其二。亚亚可能没想到，自己既被台湾视为统战工具，又被中国人怀疑是流量骗子，左右不是人，正是自作自受的结局。最后，我们也不能忽视这背后牵涉的两岸人民情感裂痕。陆配本应是跨越海峡的爱情桥梁，但如今却出现一批以极端政治言论博出位的案例，难免让台湾人对陆配族群产生更多猜疑和负面观感。事实上，多数在台中国配偶是认真生活，与台湾社会融洽相处的，但少数几个网红的高调行径可能造以偏概全的刻板印象。甚至台湾立法机关有人提议应该延长陆配取得身份证的年限，就是因为担心有人假借婚姻渗透，这对真正无辜努力适应的陆配来说其实也不公平。可以说，亚亚们的所作所为不仅害了自己，某种程度也拖累了其他遵纪守法的陆配。两岸局势的紧张在这些家庭中投射出现实影响，令人惋惜。亚亚回国后在机场消失的这场闹剧看似荒唐可笑，实则发人深省。他活生生展现了理想与现实的碰撞，一边是高喊爱国的理想化形象，一边是回到现实体制的种种不堪。对亚亚而言，这无疑是一堂刻骨铭心的课。真正的自由与安全感不是靠口号换来的。当他身处自由社会时不懂珍惜，跑去追逐虚幻的政治红利，等到了高压环境才发现，原来自己过去享有的一切权利那么可贵却不复存在。或许多年以后，亚亚回首此事，会想起在台湾时网友对他说过的话，不要拿台湾的自由当儿戏。同样的，给那些还沉迷于当爱国网红的人一个警示，爱国也好，赚钱也罢，请务必脚踏实地，尊重你当下身处的土地和人民，否则当现实照进你编织的理想，不但梦碎，还可能坠入自己口中的深渊。从更大的角度看，亚亚事件也让两岸民众再次认清彼此体制与价值观的差异。同样一件事，在民主这端和威权那端，竟能有天差地远的剧本走向，这不禁引人深思。我们追求的究竟是怎样的生活？是可以畅所欲言，但也必须为言行负责的自由，还是没有杂音但个人毫无控制权的秩序？当然，每个人心中都有自己的答案，但愿这出闹剧能成为一面镜子，照见虚伪与极端的可笑，也提醒我们珍惜得来不易的自由环境。最后，用网上一句戏言作结，亲，在深渊还习惯吗？这原是网友对亚亚的调侃，但何尝不是对所有人的当头棒喝？我们笑看剧中人的荒诞遭遇，同时也该庆幸自己尚有选择立场与发声的空间。愿未来少一些仇恨宣传，多一些理性对话，少一些政治作秀，多一些真诚交流。如此一来，不管身处哪端深渊，我们总有望搭起理解的桥梁，而不是彼此推向更黑暗的谷底。